这里是 Amy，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前段时间呢，我们做了一期北卡的考驾照的视频，受到了一些朋友的支持和关注。其中有一位粉丝，他留言说希望我们出一期买车的视频，所以就有了今天这期节目啦。在美国呢，除了纽约啊、洛杉矶啊这些地铁、公交都比较发达的大城市以外，大部分地区还是非常的依赖私家车的。像在中国，我们在楼下就可以去买点吃的或者是日用品，而在美国一些地区呢，你可能需要开车开5到10分钟，甚至更远，半小时左右，你才能买到自己需要的东西。如此看来，在美国开车可以说是一项基本的生存技能，并且考驾照和买车也相对国内要容易很多。那么在美国到底如何买车呢？说到买车呢，那很多人会纠结到底是买新车还是买二手车呢？今天我就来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分析。新车的优势呢，在于你可以体验更多新的功能，并且对于车的造型和设计有讲究的朋友还可以选到更多的款式。然后它相对旧车来说，它的安全隐患是比较少的，并且你卖出去的时候会很好卖。然后新车缺点呢，那就是一个字，贵。并且它在贬值方面也体现得非常的明显，可能第一年你就会贬掉20%到30%。二手车的好处很简单，就是比较便宜嘛。然后我个人认为，就是开过1-2年的二手车其实是最划算的，就你同时可以享受它的比较新的功能，并且价格会便宜一些。然后二手车的缺点呢，就是你要去花更多的时间和精力去做一些 maintenance， 你要去修一些东西，比如说它的灯坏了呀，然后还有刹车不够灵敏啊这些的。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我前面的那个北卡考驾照的视频里面，我用的那辆二手车，它的在转弯的时候会发出巨大的咯吱咯吱的声音，是因为它前车盖的有些螺丝已经松掉了，特别可怕。然后还有我当时做了一个很惊愕的表情，在检测我的喇叭的时候，我一按它居然响了，因为我平常都是要按多少下它都不响的那种情况。所以这就是二手车的一些缺点。这期节目呢，我们的重点是放在新车上面的。那么你如何挑选一款称心如意的新车呢？说到如何挑车呢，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几个非常有用的参考因素。第一个呢，是你的个人需求。那你要想一下你家里的家庭人数，这个可能会决定你买的车它的版型的大小。比如说像 Mini Cooper， 它是版型比较小的车，然后像那种Cherokee 是那种版型比较大的。然后还有你要想一下你车子的主要的用途，你是用来工作呢，还是一些日常的去买菜啊或者购物，还有就是你可能会经常去旅行爬山这之类的。然后如果你生活的环境本身就是有一些陡峭的地方，像美国的旧金山，它有很多地方是需要爬坡的，这个时候你的车子可能需要具备4轮驱动这样一个功能。然后第二个参考因素呢，就是车的牌子。这里我简单比较一下日系车和欧美系的车。那日系车呢，它就是比较省油，然后空间的利用率比较高，然后有的它的后备箱还挺大的，可以装很多东西。然后它的车身相对来说会比较轻一些，不耐撞。然后你在卖出去的时候会比较好卖，因为它贬值贬的比较少。对于欧美车呢，它比较耗油，但是它的马力足，安全性能很高，并且有些欧洲车它的修理维修比较麻烦，修理费会比较贵，并且我曾经有个朋友，他有一款欧洲车，他的那个修理店是很少的，在他那个区域都没有，他要去到那种大城市有的才有。第三个参考因素呢，就是你要注意看车的参数，比如说像牵引力啊，还有排量。你不能光看它的耗油量低你就觉得好，你还要注意看一下它的牵引力够不够。最后一个，也就是我们第四个参考因素，就是价位。然后关于这个价位呢，你要根据自己的 budget 来买车。然后价格方面，我会建议你在网上先挑出你想要的那款车子，并且做好估价的功课。这里呢，我给大家推荐几个非常好用的买车的网站，比如说Kelly Blue Book、 Edmunds and True Car。 在这些网站上你可以查到车辆近期的成交价格，然后你可以在上面让不同的 dealer 报出你想要的那款车的价格，
然后拿着这个 quote 单子去你看到的那家 dealer 买。当然你也可以用你看到的价格去你自己喜欢的其他的 dealer 去买。然后关于付款呢，国内比较倾向于全额付款来买车，但是在美国贷款买车是非常平常的一件事情，并且贷款买车也有一个好处，你可以用来涨你的信用分数。有的朋友可能会担心分期付款的话他的车的利息会很高，我可以教大家一个小窍门，大家可以跟 dealer 去商量那种可以把你的 down payment 就是你的首付多付一些，这样你后期每一笔得到的那个利息会少很多。在你深思熟虑做好充足的 research 之后，就可以去实体店买车啦。去买车的时候记得要带上自己的 driver's license 就是你的驾照，因为你可以去试驾一下你想买的那个车，如果你觉得合适呢就开始谈价了。然后关于买车的时间，我这里又有一个省钱的小诀窍要分享给大家。你可以选择在月底或者是年底那种时间去买车，因为很多 dealer 呢，他的工作人员为了在那个时候冲业绩，他会给顾客提供一些优惠，会让自己的销售量更大一些，然后这个时候顾客会有更多的砍价的空间。在砍价的时候呢，你尽量的先出一个价格，而这个价格最好是比你在网上看到的那个显示的近期的成交价要再低一点的。然后这些网站呢，你可以去看一下我前面提供的那些资料的那些网站。然后那些 salesperson 就是销售员，他如果觉得价格太低了他没法做主，他就会请他们的 manager 过来，这个时候你就会直接跟 manager 去打交道。然后你要记住 manager 才是真正决定最终价格的人，所以你在明确了这个砍价对象之后对自己是有优势的。如果实在是压不了价格，你还可以请他给你送点东西，这也相当于是一种优惠吧，比如说 sensor 啊，那种车的传感器，比如说还有贴膜，给车贴膜的这种服务。有的 dealer 呢还会送那种 incentive， 就是你可以做来以后在他们店里消费的一些优惠。还有的 dealer 你一次性付全款他会有一定的打折。在双方的价格谈得一致之后呢， dealer 会帮你办一个临时的牌照，这个时候你需要交一个 registration fee。正式的牌照会寄给你，或者是你可以去他店里面拿，因为这边邮寄有时候不是太靠谱。我要提醒大家一下，如果你需要当天去提车的话，你可以在跟 dealer 谈好买 哪款车之后，当天就直接给保险公司打电话。新手的话我建议办理全保。什么叫全保？就是你可以保自己同时也保别人这种。然后我这里有一个实例，就是我有个朋友他刚买了新车不久呢，然后他在红绿灯那里发生了事故，车基本上是毁了，但是幸好人没事儿。但之后因为他买了全保嘛，然后他的那个保险公司赔的钱就是相当于可以让他重新买一辆新车，所以这个我觉得还是挺好的。然后还有一点，我建议大家要自己去选择 car insurance company。这里我给大家推荐几个我自己知道的一些比较知名的然后比较靠谱的保险公司，有 Geico 啊， Progressive， 然后还有其他你们可以网上再去找一找。因为 dealer 那里他会给你去推荐一些保险公司，是他跟他们合作的，价格收费都比较贵。在办理好了这些手续之后呢，你就会被带去签合同付款。签合约的时候他会给你安利一波的售后服务，比如说问你要不要延长某个车的零部件的保修期啊这之类的，这个吧我觉得是看你个人的需求。然后付款呢你可以用支票还有现金或者是 debit card 来支付。关于支票我要强调一下，就是有些 dealer 他是不接受 personal check， 就是你自己办银行账户的时候自己写的那个 check， 他只接受 bank check。这个 check 是你需要去银行那里给你办一张的，那个 check 就相当于是现金，就直接可以付款了。付款之后你就可以提车了。在拿了车之后呢，你要记得检查一下车子的外观啊，还有内部有没有刮痕，然后还有车里有没有那个 manual， 就是那个册子里面记载了各种车的性能，还有最重要就是一定要不要忘了车钥匙哦。更多的详细的信息呢，我们会放在微信公众号里面，比如说我们会放一些关于砍价的英文表达，到时候你可能会用到，所以请大家记得关注哎你说一说。
还有朋友如果想买二手车的话，我们会单独再做一期如何买靠谱二手车的视频，敬请期待吧。大家喜欢这个视频的话，请记得给我们点赞，然后一定要记得订阅哦，到时候二手车视频出来之后，你就可以收到更新的提醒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拜拜。我跟大家分享一个黑心卖家的实例啊。我有一个朋友林同学，他曾经买了一个新车，然后他在试车的时候呢，他的那个内置是灰色的，然后他最后已经付款了，提车的时候发现那款车内置居然是黄颜色的，你说坑不坑？但是然后他就去跟那个 dealer 理论，就说他想要那个灰色那款的，结果 dealer 告诉他，灰色内置的和黄色内置价格还不一样，如果他想要灰色得多交点钱。所以我就是提醒大家一下，你买车的时候一定要跟大家谈，他们谈好，一定要确保你试驾的那辆是你最后提车的那辆车，不要被坑了。